眼前这只橘猫已经在桑拿房里睡了十几个小时，68度的高温把人们热得汗流浃背，然而猫咪却惬意的不得了。原来橘猫是这家桑拿店有名的按摩师，平常空闲的时候他就蹲在小板凳上休息，一番养精蓄锐之后，橘猫离开座位，接着伸个懒腰准备开始上岗。只见他精神抖擞地走进桑拿间，或许是环境太过于舒服，橘猫进去还没超过两秒，直接倒在地上开始呼呼大睡，完全忘记自己是来干嘛的了。猫技师惬意地舒展着四肢，看样子应该是舒服极了。小哥说他从未见过这么会享受的猫。闻听此言的橘猫直接转过身来，仿佛在说今天你不就见到了。随着桑拿房里温度的不断提高，这位大妈被热得汗水直流，然而这只橘猫却满脸享受，不一会儿就进入了梦乡。不久后，人们被热得纷纷走出了桑拿房，只有橘猫躺在地上呼呼大睡。话说这家伙是一点也不怕热呀。就这样不知不觉过了一个小时，老板担心猫咪在里面挂掉，于是好心来叫醒他。可面对老板的好意，橘猫却有些不耐烦，他翻了个身继续开始自己的春秋大梦。一转眼的时间半天过去了，橘猫这才想起来自己还有任务没完成呢。可刚走到外面，就看见另一只猫咪正在抢生意，由于自己下手晚了一步，也只好眼巴巴看着对方享受顾客的打赏。休息时间，两只猫咪就在一旁闭目养神。到了上班时间，他们都很积极，猫咪们分工明确，一只选择去帮顾客做手部护理，而另一只直接跑到了顾客怀里撒娇卖萌。他们热情的服务让每位顾客都体会到了宾至如归的感觉，大家可以一边撸猫一边享受着桑拿的极致体验。话说谁能拒绝一只热情如火的猫咪呢？舒适的环境让猫咪很快就睡了过去。不过对于这种情况，顾客们并不会介意，因为他们的存在本身就是一种治愈。自从两只猫技师上岗后，店里的生意明显好了不少，许多顾客会经常带来一些小零食犒劳他们，而两只猫咪每回都会拿出五星级的服务水平招待客人。这份工作让他们通过自身努力养活了自己，拍摄了几小时的摄影师此时已经被热得满头大汗，然而面对这样的高温，他们却能在里面待上一整天。一位号称桑拿女王的小姐姐向两只猫咪发出了挑战，为了与猫咪比较耐热能力，小姐姐还自带了计时器，看看究竟谁能坚持得更久一些。猫咪打了声哈欠，似乎完全没把这种挑战当回事，毕竟他们早把桑拿房当成了自己的家。趁着空暇的时间，两只橘猫各自梳理起了毛发，随着时间一分一秒的过去，双方都没有退出比赛。于是橘猫开始耍起了心机，一只走出桑拿房补充营养，另一只则是跑进小姐姐怀里帮她送去温暖。见此情形的小姐姐也是哭笑不得，没想到这家伙居然不按套路出牌。在橘猫温暖的加持下，小姐姐很快被热得满头大汗，半小时后她还是走了出去。最终两只橘猫顺利拿下了本场比赛。果然猫咪的抗热能力不是人类所能比拟的，老板在门口立了块牌子，将两只猫咪当成了店内的吉祥物，并且还特意为他们定制了正式的工作牌。自此两个猫技师也成为了店里的招财猫。